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天就想跟大家讲一下股票元素周期表。我记得中学读化学的时候就曾经背过元素周期表，总共有118只，水分就是两个氢一个氧组成出来。股票市场都有一个很类似的表，就是一个叫做恒生指数成分股。恒生指数成分股就以前30多只，而家就去到69只。咁呢69只咧，大概已经系占咗成个股票市场，即系3000多只股票市场个交易量咧，大概系成80%嘅。咁喺外国咧，亦都有一类似嘅成分股啦，好似有Dow Jones 啦，好似有英国嘅 Foods 啦，或者系英国嘅富士啦。但是你很有趣，你周期表又好，你不会每一个元素你会记得的，譬如是镍啊，你是不会记得是什么，好像那些叫做那个有一个小说这样，你不会记得梁山伯的好汉，每一个会记得一样。神指成分股會都是一樣，大家會記得匯豐啊、騰訊那些，但是譬如那些叫做中升控股啊，你不會記得它是什麼，亦都不知道它是做的什麼業務。香港恒生股票那個成分股呢，就用一個叫做加權的形式，就是說是跟它那個股票價格啦，就會乘回它那個那個市值一個比例就去計算。但是很有趣，在Dow Jones 裡面它計算就不是計市值去計，因為他們計算就是計價格，就是用價格成一個數就是去做一個就這樣一個比較，就不會做一個加權。你會覺得很奇怪，為什麼 Dow 它不會用一個加權，就是就這樣用一個純粹一個價格成一個股票數目去做一個比例呢？因為你在 Dow 以前呢，因為說的是100多年前的時候，計算機即是 computer 不是那麼流行的時候呢，用最簡單的方法去做呢，去很快地得出一個指數出來。今時今日，而家有 computer， 咁你去做嗰個指數嘅計算就容易好多啦。咁我哋成日唔應該就用一啲叫做倒後鏡啦，或者放大鏡去睇以前嘅事物啦。咁係因為佢哋發展咧都有一個叫做過程。咁做咗呢一個成為歷史啊，成為慣例嘅時候咧，要去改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困難。今日想講嘅股票元素周期表咧，就到呢度啦。有咩可以留言，大家傾一傾嘅，拜拜。